哈利路亚，弟兄姐妹，让我们从座位上一起起立。早晨的时候，我们要热情来到神的面前。Amen， 跟我一起来拍手。让我们用信心来宣告，让我们神凡事都能。那些眼睛未曾看过的事情，还有耳朵未曾听过的事，就是心里还没有想过的事，上帝早已预备给那些爱他的百姓。上帝能够拯救一切不可能的事情，人不知直到永远，他的大能永不改变。上帝能够拯救一切不可能的事情，人不知直到永远，他的大能永不改变。手举起来，一起拍手。Amen， 让我们今天以拍掌、喜乐的欢呼来到神的面前，数到三，给我们神最爱的欢呼。一、二、三，哈利路亚！主，我们赞美你，哈利路亚！继续的拍手。也叫我们的神凡事都能，还有我们成就大事。Thank you。需要盼望和能力。
就高我救主的生命。若有人饥渴慕义，寻找真正的生命，来遇见你灵魂的救主。早晨的时刻，我们也在他的同在当中喜乐来敬拜他。我想邀请你举起你的双手，今天早晨我们热情在他的面前，他以他的恩典，他的笑脸，他脸上的荣光再一次照耀我们，一起来唱。美好的救主，患难时刻你是随时的帮助，祝你赐的平安胜过这世界，一生信靠你不怕任何风浪，心事的天赋看顾我心灵，是我能够的坚固，你照亮我道路，
阿门吗？阿门。
经历更大的复兴。我们祷告，我们的生命要经历更多属灵的突破。弟兄姐妹，所以开始，我们在下个礼拜要开始我们40天的禁食祷告。你已经在这边上面，我们的板子上面签名的，请你挥挥手。哈利路亚，弟兄姐妹，鼓励你一起参与，在我们下个礼拜40天，我们开始，一直到6月30号，我们有一个40天的禁食祷告。在这40天当中，鼓励你好好的为你自己来祷告，在你的生命当中要有一个极美好的突破。你去思想你跟上帝的关系，上帝要如何的更多的充满在你的生命当中。你有什么一些要被神调整的地方，在这40天当中好好的寻求上帝，在你的生命当中要有一个极大的翻转。第二个，我们要为着我们的国家来祷告。弟兄姐妹，我们的国家需要我们天天付上祷告的代价，付上那祷告的权柄跟能力，让我们为着我们的国家来祝福，国家要极大的翻转。第三个，更要为着我们的教会来。